Hello，今天咱们来做一个非常炫酷、个性的晕染款式。首先呢，我用乳白色薄薄的打了一遍底，这个乳白它特别的透，所以说我感觉一遍效果不太好。照灯，然后我又涂了第二遍。估计你们手上的乳白打一遍应该是这种效果的，根据你们个人的喜欢哈。然后再照灯，接下来呢，我用到的是新品12色系里边的那个冰透色系里边的这个5号、6号、7号来做了一个晕染，然后把它们分别取在调色盘上啊，用圆头光疗笔给它们做。这几个颜色呢，一个是咖色系，一个是雾霾蓝色系，一个是紫色系，然后用平头光疗笔去刷在甲面上，及时的清笔。然后呢，就是把边，就是说虚化一下，让它出现不同的颜色，让这是我要的最后的效果啊。然后因为它是瓶装胶嘛，不如罐装胶饱和度高，所以说你可以先涂好一遍，晕好一遍，照灯，然后来第二遍。我把这个色系给你们挂在下方小黄车上啊，12个颜色都非常的显手白，然后是秒杀99块钱，你们送色板全国包邮的，有喜欢的就自己去点进去看看啊。然后我做了个二次叠加啊，然后你们就是看一下啊，就是说把主色做出来，旁边给它晕染开，呈现出不同的。记得那个咖色系不能太浅啊，太浅的话很容易跟紫色出脏色。然后这是接下来呢，咱们用这个底胶给它打一个底，为了就是隔离一下这个魔晶粉，让它不用蹭到多余的地方。然后照灯，用出来以后擦掉浮胶，用免洗啫喱粘钻胶把那个造型。把这个造型我做的是不同的，你们个人随意啊，就是说别太细，让它宽一点，是因为咱们蹭上古铜金色的魔镜粉会非常的有质感啊。然后全都做好以后，咱们统一照灯，因为免洗啫喱粘钻胶它没有流动性，照灯30秒出来以后蹭这古铜金色的魔镜粉，然后用点力，会蹭的要用点力啊。本来我想亮面打底的，但是最后改成了磨砂的了。蹭好粉以后，扫掉多余的粉，然后用硬式封层或者是免洗封层给它把这个魔晶粉包裹一下，包裹好以后，把空余的地方呢，咱们来再上磨砂封层就可以了。学会了吗？我是优夏，爱美甲超乖男人，双击关注哦，么么。